3D 打印机器针对于传统的 CNC 5轴加工来说，一不需要去考虑刀具的限制性，增加了花纹的多样性；二不需要去考虑基模钢片的制作以及基模加工的代目，节省了成本；三不需要去考虑花纹难易程度针对于基模加工的时间上的增加。整体而言，3D 打印机器针对于人胎模具行业来说的话，从效率和成本上来说，有了很大的一个提高和节约。